刘北元的英文教室实用绘画篇第38集。那这五句话你先看一下，你觉得自己会不会讲成英文。第一个，我岳母很会做女工啊，这个字不念红。我们说女子女人呢、啊，当然现在这个字一般也不用啊，针线活啊叫女工啊，不念女红啊。他说树林里面有外星人呢，这无稽之谈。哎，怎么讲也没有特别的讲法。季后赛将在下个月开打，因为一般像 NBA 的比赛有季赛，季赛是正规赛，然后进入季后赛。其实季后赛就是可以说是决赛啊，就决赛，也可以说复赛，因为它复赛跟决赛打在一起叫季后赛。那法定人数，哇，这个一般不会开会。法定人数，哇，这个字太难了啊！法定人数已经可以达到了啊，可以开会了。法定人数就规定了开会啊，譬如说那个大楼要开管委会，要开那个区全会啊，就社区大会啊，社区有多少户，要有多少户出席啊，才可以开会。好，或者董事会要有几个董事啊出席啊，才可以开会啊。法定人数，这张支票明天到期的，哇，支票会讲到期怎么讲？所以我们一般就是都卡在这里了。其实我们英文都学很多年了，也差不多到了一定程度了啊。但是你说女工啊，这种字就会卡。树立外星人会讲无稽之谈啊，一下想不起来要怎么讲啊。什么下个月要开打 NBA 什么都会啊，跟季后赛，哇，一下又熊熊想不起来啊。这个开会啦，人数到期了可以开会会讲，可是法定人数，哇，不会讲不出来啊。这样支票，我有支票，我到银行去嘎支票，什么存支票会讲，支票到期了啊，到期了。预期作废啊，不会讲啊。好，我们先看，我岳母很会做女工啊。当然这个是文言文了 啊。你讲的话用口语讲，像说她在电子工厂当女工啊，所以这个也很麻烦啊。你还讲女工，但是红色的那个工啊，这样。My mother-in-law is good at needlework。丈母娘 ，mother-in-law。岳父 ，father-in-law， 连襟 ，brother，sister-in-law， good at， 他善于 needlework， 就针线活啊，讲针线活比较好。我岳母很会针线活啊，这样现代人比较听得懂，咱女工听不懂了。因为我是古人嘛，古人就是讲文言文嘛。那针呢是 sewing， 这不要念 sewing， 啊 ，sewing 就是下水道了啊，听成下水道 ，sewing needle 啊，它不是讲 needle 啊 ，needle 一般的针啊，甚至说你到医院去打针啊，有 needle 啊，所以它是要加一个 sewing， 叫缝东西的针啊，叫缝衣针，以前叫缝衣针啊 ，sewing needle， 那线的 thread。那这个 D 还是要出来一点 thread， 为什么呢？不然人家会听成 threat， 威胁，所以说 thread 啊，这样子还是让人家知道一下。那缝纫机呢？现在也不用缝纫机了，所以现在人就很怕衣服破掉，要么找长辈，要么就是到外面啊，有缝补衣服啊，或洗衣店附近嘛缝补衣服，像一般人不太做这个。甚至像一般人，这个年轻人也不太做菜了，去外面吃买便当啊等等的，或者泡面啊，那炒菜就不太会啊。女孩子也是不太会啊，会也是会简单的啊。Sewing machine， 缝纫机 ，sewing machine。他说树林里面呢有外星人，纯粹是无稽之谈。What is said about an alien in woods？啊，我们说木头，你说树林啊，怎么会是木头呢？没有 S 就是木头，那有 S 就是树林，哎，所以木头加 S 就是树林。然后 old wives tale， 老太太们啊，加 S 老太太们，再加上引号的说法的故事，
老太太故事就是胡说八道嘛，这个三姑六婆嘛，那是讲的乱传假消息嘛，乱放假消息嘛，那听到什么就什么，没有判断力，说风就是雨，叫无稽之谈。所以你看这英文讲，这不是我讲的，老太太们讲的话叫做无稽之谈，就听听就好，也不是说他完全百分之百没道理，有时候也是有道理啊，可是比例低啊，因为他到处就是到处听啊，听了以后加入天助啊，所以那个有时候那个游戏啊，那么十个人就一个传一个小小声，那第一个可能是林志玲是美女啊，到最后一个说阿皮婆很漂亮，我就是乱传了、啊、所以这传这一手就传一手啦，所以呢现在大家喜欢在 LINE 上面分享啊，或者是转述啊，转了几手，转了几十手，100手，到最后张飞打岳飞杀得满天飞，不知道在讲什么东西，然后大家说哎，你看有人传给我是这样子，搞不好他已经第80手了，所以这个很麻烦，所以大家喜欢乱传东西啊。What is said about an alien in the woods is old wives' tale。 所以现在你不管 YouTube 或者是那个 TikTok 或者是 LINE 或者什么东西，像很糟糕，就大家喜欢传假的，喜欢什么女孩子嘛，都喜欢那个开外挂，喜欢那个把身体变长，哇，每一个腿好长，这为什么这样搞？它没那么长啊，啊，或者是弄剪接合成的，那你要么你就在标题上面写我这是合成的，我这是开特效镜，他又不写，完全不写，而且这个很糟糕，这种，然后很多人就无稽之谈，那就传一个啊，那个女孩子腿好长哦，哇，你看有外星人哦，哇，你看什么东西，这世界怎么办呢？就是大家喜欢弄假的，然后又很多人相信，啊，这个很糟糕，啊，外星人是 alien。飞碟是 flying saucer 啊，一开始1947年那个是啊，那个在美国新墨西哥啊那边发现真的飞碟状，可是后来不对了，发现飞碟啊又有传说中啊，就啊当然也不传说，有的人证据确凿啊，哎，有的学家型啊中啊，像那个中型啊，有的圆形啊，有的母舰很大啊，各型各状都有啊，所以后来就不能叫 flying saucer。本来这个 saucer 就是那个圆盘呢，啊，飞行的圆盘叫飞碟，所以叫碟子嘛。那 后来叫 UFO， unidentified flying object， unidentified 就是无法认别的、无法识别的 flying 飞行 objects 啊，就是物体不明飞行物。所以 UFO 叫不明飞行物啊，那是意义，用意思来翻译。那 UFO 是音译啊，用音 UFO。那季后赛将在下个月开打啦， NBA 季后赛啊 The playoff， 季后赛就 playoff， 为什么呢？正规赛打完 off 就离开了，正规赛打完了，那打完了没有结束啊，总冠军没产生啊，叫季后赛，进入季后赛，所以 playoff 季后赛不是打完，也是打完，正规赛打完了， will be held next month 啊，下个月就要举行开打了。那法定人数已经达到了，可以开会了。We may begin the meeting 啊，我们可以开始开会了。Since 我们这边不要说自从啊，所以它有很多意思，也可以说因为啊，因为像 for F O R 也可以是为了，也可以是因为，所以这个一字多义是英文的一个窍门，大窍门，重中之重，重磅中的重磅。因为呢 ，the quorum 就是法定人数。啊 ，quarter 它本来是数量，像 quarter 啊 ，quarter， 我们台湾人念 quarter， 啊 ，quarter， 它就是数量啊，配额啊，那 quorum 就法定人数啊，这个字当时欧洲的字过来的，所以也没有英文字，英文都觉得就是都几乎都借过来的，因为它一开始就不是英文嘛，一开始它就是德国的一个方言嘛，类似德国的一个方言嘛。所以英文是那个欧洲的语言算是最晚的，那即使最晚呢，可是一开始英文我们现在根本看不懂，它有古英文啊，中古英文啊，近代英文，现代英文看不懂啊，连那个近代英文莎士比亚都看不太懂啊。 Quorum is qualified， 也达到标准了，达到资格了啊，可以开会了。 It may begin the meeting since the quorum is qualified。 啊，这张支票到期了。 The check 啊，check 也可以动词的检查啊，但也是支票。
under check， 那英文英式又写不一样，英式 ch is 啊什么 qe 啊 checkue 什么的啊，一下忘记了。好，那个英文的英式写法又不一样啊。那就 check 的这个支票呢 ，will become due 就是到期了，本来是你应得的啊，就到期了啊，明天就到期了啊，就这个意思啊。due 就是到期了，应得的啊，到期。那我现在有五个频道啊，大家可以参考一下，都是用本名啊。那我们再把这五句啊，就是英文看要怎么讲，以后你就会有概念啊。我岳母很会做针线活，然后会缝缝补补的。My mother-in-law is good at needlework. My mother-in-law is good at needlework. 他说树林里面有外星人，这纯粹是无稽之谈，胡说八道。What is said about an alien in woods is old wives' tale. What is said about an alien in woods is old wives' tale. 那季后赛将在下个月开打。The playoff will be held next month. The playoff will be held next month. 这个 off 是大卷舌 off， 不要念 off， 不要念 playoff， playoff。法定人数已经达到了，我们可以开会了。那怎么讲呢？We may begin the meeting since the quorum 啊，就这个字，法定人数 quorum 啊，但他这个法定人数就没有其他的这个，这除非你要讲一堆字了啊，就是专有名词，就这个目前看到就是法定人数就这个字啊，有些字有好几种讲法，那法定人数目前就看到 quorum 这个字 ，it's qualified. We may begin the meeting since the quorum is qualified.这张支票明天就要到期了。The check will become due 啊 ，due 到期了，应得的啊 ，tomorrow。或者你的班机的时间到了，要起飞了 ，due 啊，都是用这个到期了啊，时间到的意思。The check will become due tomorrow 啊，那我们又会学会了五个句子啊，什么针线活女工啊，无稽之谈啊，季后赛啦，法定人数啦，什么到期了啊，所以每一次。学一些东西，时间久了，英文程度实战啊，绘画就会变得很好，就变得一些实用的我们都会了。好，这一集讲到这里。